大家好，我是王狗。你们记得我10000订阅的时候，我做了一个这样子的 Q&A 吗？我那时候不是说无聊的人都可以找我聊天吗？但我那时候真的失策，因为我发现我只要一回复10个人，他们就会再回复我，然后又会多出新的10个人。那我一再回复的是20个人，然后又会多出新的30个人，那所以最后就变成这样子。对，所以来我 IG 啦， IG 的基本上我都有回到，因为那里的人比较少，对，不知道为什么。然后当时的 Q&A 呢，我几乎是所有问题都是有问必答，大概80%的人都有被我截到荧幕上。那现在10万了，我要再来进行一次 Q&A。第一个就是最基本的 QA， 你们只要 Q 我，我就会回 A 你们，基本上什么问题我都会回答。那如果没有被我回到的话，就代表上一部 QA 我回答过咯。那第二个呢，比较特别一点，就是有说必做，就是你们想要看我拍什么东西或做什么挑战，只要留言了我一定会去做，但是不要叫我做什么涉及色情、暴力、毁谤、人身攻击、宗教议题、政治议题或不雅作品及性和他这些议题比较不好的，我就不要去做嘛。然后现在你们可以开始在下面留言啦，但是限制呢，每个人只能留一个 Q 跟一个有说必做，因为太多了真的会很乱，不好整理，就见谅一下。最后我就坐等你们的留言啦，拜。